胖子，黑衣长得一身肥膘，却长得这么小一条小虫，掉地里，我给它找不着。哎，瞧你虫子胆啊，可也打不着食啊，饿死的比谁都早。哎，你们看，你们看，这人比人啊，就是活不成。我这一路上鞋都快磨破了，瞧人家的气氛啊！ 欺骗个屁！马匪，快跑！哎哎哎！刚刚过去那几个干什么的？ 麦克，大家都往前靠了啊！来了来，一条有事要宣。袁大嫂，看啥呢？好看不？不怕长针眼。 马匪送来的，规矩和往年一样，限期半个月，无数缴纳，两成的卖手保护费。我跟你说，这天下的马匪啊，都瘟疫吃够了死光。咱们特意的强调，交粮之前不允许我们动一粒的新麦。那我们吃什么呀？你这不就是送命吗？啊，那我们吃够了死了吗？我们直接就装死就行了吗？就这么俩。 要钱还是要命？这里面真的没钱。说，把值钱东西藏哪儿了？你看我的样子，像是有钱的人吗？啊，我，是我在问你，不是你在问我。我真没钱，我只是个瞎子。好汉，你放我走吧。
瞎子，哈哈，瞎子，那就给你钻过去，也就让你走。快点儿！快点啊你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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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死瞎子！哈哈哈哈哈！懂了，下下。请留步，请留步，各位乡亲，请留步，留步。来个谁呀？各位乡亲，请留步，请留步。哎，各位乡亲，干啥呢？到我们这儿来干啥了吗？我是麦商，来这儿当然是收麦子了。请过目。看来是。什么意思？收麦子？啊，上门收麦子，这倒是个好事嘞。不过呀，半个月以后再来吧。啊。没事，新哥的麦你收不收？当然了，从价格上补齐。各位乡亲，谁要卖呀、啊、就到村口的酒馆找我，咱们一手钱一手货啊。麦克来了，没事，先走。走了哎，瞎子，来，这边，快来帮帮我，瞎，我这脚被蛇咬了，哎，来，你帮我看看。哎，对，就是，哎，轻点，哎，血是什么颜色的？废话，当然是红的了。红色的就没毒。哎呀，管它有毒没毒了，你帮我把毒吸出来呗。轻点啊！哎呦，哎呀，你使那么大劲干嘛呀你？哎呦，你疼死我了你！哎呀，哎呦，啊，哎呀！你说你一个瞎子，不好好在家里待着，出来瞎转有个啥嘛？瞎子也得吃饭呀。哎，要不你和我一块做麦克呗？你觉得会有人请瞎子吗？这倒也是啊，你就听我一句劝，赶紧离开这里，免得给我们添麻烦。方旅长，我是个商人，这儿有人脉，我就不能不做生意吧？旅长，吴老板这也是在帮大家呀，那麦子啊卖出一部分，给马匪不是少交一些吗？况且现在日子也不好过，能赚点是点。那要是不让马匪给知道了呢？富贵险中求嘛，这做生意不担点风险哪成啊？瞎子，喝茶茶，把这个也满上。陈子，小二，哎，别满上啥，稍等啊。来，喝茶茶，这一路多亏你了，瞎子。到店里喝一杯吧，我请客。走，来喝啥啥。
这两个人是干啥的？哎，你两个是？哎，几位都假，你们是要麦克吧？啊，谁给的价钱高，我就跟谁走啥。你来晚了，谱子上不需要麦克。酒来嘞，客官，您的酒，慢用。哎，王奶奶，您也是来请麦克的吧？ 哎呀，你可算是捡到宝贝了，瞧我这手把，把你满意。不行。哎，我说你算老几呀？你说不行就不行呀？哎哎，你咋说话呢？他是里长，他说不行就不行。啊，哎，里长好。你想找活干？哎，我出钱给你安排在武叔家。哎，好。 里长，武叔是病人，你总不能和他抢人用吧？可我还是个女人呢。正因为你是个女人，弄一个不知情的男人到家里，像啥话嘞？我也是麦克。瞎子，你也要？ 吃饭呀！你真的是瞎子？成的，就你了。我叫美花，你呢？瞎子。你没有名字吗？ 别人都这么叫我，习惯了，也就忘了。方里长，做人要守规矩啊。是是，没规矩。 就不成方圆，您放心，这半个月内，谱上没人敢动一粒麦子。这人死呀！ 路过的吧，你是过路的，好要命，好要命啊！ 守规矩啊！规矩不能破，破了就得死。对对对对，对着呢，快给兄弟们上酒，上好酒。啊，好，好，好，这就来。三哥，那小子怎么办？教训一下，扒光了扔山上。是。 好吃吗？嗯，多吃点啊。嗯。聊聊，嗯，把这个给你养婶子送过去，别人问你知道咋说吗？这是去年剩下来的面粉。真乖，去吧。嗯。
我家只有这个，你就凑合吃吧。没事儿。你白天和晚上一样吗？那也就是说，你晚上也可以割麦子？晚上割最好，凉快。 你怎么来了？你果真是想我了。我都藏成这个样子了，你还能认出来我是谁呀？我家里有人，你别这样。嗯，有人不怕，我是过来给你送礼物来的。我不需要。要吗？不要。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 溜溜，你咋了？有个大坏蛋欺负杨晨，自己。没事啊，溜溜，你在家好好吃饭啊。 李正，你咋不睡觉呢？这大半夜鬼鬼祟祟的，干啥去？哎呀，不是，我俩睡不着，去地里割会麦子，不行啊！你俩给我省点心吧。那马匪就住在酒馆里，卖场也被他们打跑了，你俩想偷着卖，也没人敢收。回去睡觉去。问你话呢。 告诉爷你是谁？邓家枪的麦克。啥？麦克？你休你仙人呐！一个瞎子也能割麦子？来来来，把那酒给爷喝两口，解个乏。哎，我。 东家，今天的麦子长势不错呀。嗯。
老杨家的，这瞎子没做啥不守规矩的事儿吧？没有。哦，那就好着呢。你是个寡妇，千万不能让别人钻了空子，千万不能辱没了咱双牛堡的风化。李长，咱们堡子男丁比马匪多出那么多，为啥我们总是逆来顺受啊？咋的？和他们去拼命？那是要死人的。你打算也让他们跟你一样，都成为寡妇？这样活着，还不如死了呢。叔叔，你怎么哭了？我爹说大人是不会流泪的。你几岁了？我七岁了。哦。夏叔叔，我爹让我给婶子送馒头吃，你也吃一个吧。叔叔伯，谢谢。夏叔叔，我爹那把大刀就这么长，比马匪的刀都长，是我爷爷留下来的。你也见过马匪？嗯，他们每年都要来好几次。我爹说，只要有他在，我就什么都不用怕。柳柳，在婶子家吃吧。不了，婶子，我爹让我把这个给你。婶子再见。瞎子，吃饭吧。瞎子，吃个馒头。这是给你的，我吃这个就好。这是什么世道呀？自己种的麦子，宁可挨饿，也不敢吃一口。都怪那些天杀的马匪。三年前，双牛岭来了一帮土匪，为首的叫花耳朵，二当家叫络腮胡子。欺负我的是老三，叫刀疤脸。这种日子，我真是过够了。我一个女人能怎么办呀？你可以改嫁呀。刘成的心思我明白，可是刀疤脸会放过我吗？况且刘刘还那么小，我不想连累他父女俩。算了，别说我了。你的家人呢？我没有家。你能不能借我两个铜板？我去买点酒。好，我现在拿去。给你钱。
这儿还有一身干净的衣服，是我丈夫生前留下来的，他只穿过一次。如果你不嫌弃，就把这身脏衣服脱下来，我给你洗洗。来，买的赢的，买说赢说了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来，准备下去。好的。还来不来啊？来就来，你不就是踩了一泡狗屎吗？我就不信你八碗都会赢。老板，来两个铜板的酒，要最便宜的那种。好。二牛，哎，给客官打酒。哎呦，我都换新衣服了啊！看来跟小寡妇处的不错哦。瞎子，两个铜板能喝多少酒啊？跟我去赌一把，兴许撞上大运，说不定还能买一只烧鸡给小寡妇补补身子。姑子脸，你缺不缺德啊？让瞎子和你一块赌。酒来了，酒等会儿再上。干啥呢？眼珠子给你抠出来！滚！来，买单银蛋，买双赢双了！来，下注下注了，下注了下注了啊！这次我还压输。单，单，开，双双双双双双双七，哇，瞎子你厉害啊，瞎子！哎呀，来来来来，去来来来来来，去来。爹爹爹，你干啥去？回去，别出来。你要是把门打开的话，今天晚上我就温柔的对你哦。哎，劲儿还挺大。瞎子，是我让你赌你才赢的，是不是应该把我输的那份还给我？不过分吧？你他妈的还不识抬举是吧？哎哎哎哎，胡司令，愿赌服输，别欺负人啊！来来来来，坐坐坐坐啥？那是俺瞎子兄弟啊，不跟他一般见识，赢骰子只赢不输，这就叫深藏不露。我数三个数啊，一、二，我。一起来打我啊你！你别打了，吴司令。起来，别打了。一起来打。郭子林，学会顶门了是吧？我受不了你我。爹都有一道疤了，还怕你这个？要想活命，把刀给我扔了。我就知道你下不去手。小花花，
李长，瞎子把刀疤脸给打了。哎呀，那个刀疤脸呀，都快被瞎子打成猪头了。那他人呢？他带人找瞎孙正去了。你别问那么多了，赶快去看看，要不这乱子越闹越大。 没事吧，三爷？房里长，这笔账我记在你头上。完了完了，要不然咱俩跑了啊？这可咋办？咱们赶快逃命吧，要不？跑啊！你说这啥事啊？我这太不应该了，这麻烦呀，太狠了！你说这怎么办呢？这。哎呀！ 李长，你能不能说句话呀？我们下一步怎么弄嘛？吵吵啥呢？吵吵，我会处理的。
你处理啥呢？你除了会忍气吞声，你还咋处理呢吗？不忍咋办嘞？那你说，哎呀，李长，这事儿到底咋弄的？你给我们大伙交个底儿，让我们也准备准备着。就是啊，瞎子杀死的可是马匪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呀！你们就相信我吧，我说能处理好，就一定能处理好。回呢？回呢？回呢？回家了吗？哎，回了。走走走吧，走。别累了，回家了。走。爷，瞎子那边啥动静啊？没动静，看来没有要跑的意思。继续盯着他，给我盯紧了。哎，一个瞎子，大哥，那瞎子确实厉害，我看走眼了。张老板，是吗？那瞎子的确有些来头。那你为什么不早说啊？我想人家瞎子也不惹事儿，所以我就没有。不想惹事儿，还杀了我两个兄弟啊！今晚这事儿呢，也不能全怪瞎子，这狗急了还跳墙呢。况且这三爷，你他妈哪头了你？三爷，对不起，三爷，对不起，三爷，对不起，三爷，对不起。大哥，这瞎子不出的话，必是后患。哎呀，老二老三，明天你们带些人去趟双牛铺，弄死瞎子，再给这帮刁民们留点教训。哎，大爷放不开，大爷，这事跟老百姓没关系，我求你了，大爷，我求你了，大爷。这些年你在我这儿也得到了不少好处，但你别忘了，你只是一条给我看门的狗。做狗啊，就要听主人的话，懂吗？滚！站住！狗是四条腿走路的。东家，对不住了，麦子只能你自己割了，我来拿包裹。我跟你一起走。不行，我杀了马匪，他们随时都会追杀我，你跟着我走有危险。我不管，你是因为我才……瞎子，我还以为你不走了啥，这不一大早收拾好东西来接你走啥？胖子，这事儿你别跟着瞎掺和。好好做你的麦克，你这是说的叫啥话吗？我是那种不仗义的人吗？我给你带路，走，慢点。哎，离开铺子，咱们各奔东西。兄弟，老九这方有礼了。方旅长，你这唱的是哪一出戏啊？停！来，倒酒。瞎子兄弟，你教训了马匪，
着实给我们出了一口恶气，马匪睚眦必报，就不挽留你了。我略备了薄酒，给你饯行。哎，瞎子兄弟是爽快人，来，咱们把锣鼓都奏起来，给他饯行。真想，哎，李厂，我也跟着沾个光呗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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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李厂，哎，酒也喝了，行也送了啊啊！大伙儿保重，我们该走了啊！保重保重保重。李厂，我也跟他们走了，谢谢这么多年乡亲们对我的照顾，谢谢。瞎子，瞎子，瞎子，瞎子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啊！哎，慢点啥啊？走走走！哎呀，方里长这人还真不错啥。哎，哎，哎，瞎子，瞎子，你怎么了啊？瞎子，哎，胖子，胖子。杨嫂子，杨嫂子，哎，来我来，哎，这出啥事儿了？瞎子兄弟，对不住了。你把马匪给杀了，虽说是替天行道，可你知道给我们带来多大的麻烦呢？你把腿一走，我们可就遭殃了。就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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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行行行行行，就是啥呢？这人抓都抓了，说那些有屁用？咋了？我说的不对啊？我说瞎子，这杀人偿命，自己干的事儿得自己担着，这事儿你不会不认吧？我想不认，你们也不会同意呀。瞎子兄弟呀，你就受点委屈吧，莫要怪我们了啊。你们咋在我家嘞？李长，你咋能这么处理事儿呢嘛？那良心让狗啃了吗？你嚷嚷谁呢？你嚷嚷！瞎子一走了之，马匪找我们要人咋办嘞？你去抵这个命啊！我知道，这些年让马匪给霍霍。大家也受了不少的委屈，可我们能和马匪硬碰硬吗？要是有谁有个好歹儿，家里的咋办嘞？老人和孩子咋办嘞？既然你们推选我为里长，我就要为你们负责到底。不能拿全谱子人的性命开玩笑，懂吗？那就眼睁睁看着瞎子去送死吗？妇人之见，我跟你说不明白。
依我看呀，把瞎子给放了。放了？啊？你是外乡人，以前我们这儿折腾的不够大是吧？我看你是站着说话不腰疼。李长，我跟你说实话，昨天夜里我派二牛到县城里去请刀客。混账！这双牛铺的事儿啥时候轮到你做主嘞？你想把大家都害死呀？哎，等会儿，手里什么东西？我给瞎子送棍儿。送棍儿？你当我傻呀？你出来！放下，放下，放下！就你们这点小九九，还想骗我呢？让李长知道了，有你们好果子吃！快走啊！愣着干啥呢？走！哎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快走啊！你俩快点儿！你们救了我，不怕给自己惹麻烦。瞎子大哥，你帮帮我们，只要你挑头，我们就敢跟马匪干。怎么帮啊？昨天不是帮你们杀了两个马匪吗？可连长他是怎么对待瞎子的？依我看，你带上刘柳，咱们一块走吧。瞎子大哥，求你了。我一个瞎子，能活着就不容易。昨天晚上我是喝多了。现在，我不想给自己惹什么是非。你不走？我不走了。事情因我而起，总得有人给乡亲们一个交代。是你们俩呀！掌柜的让我去城里请个刀客，要跟马匪们拼了。咋就一个呀？这不是去送死吗？别怕，有我呢。原本找了八个，他们一听马匪的人都是肉，吓得都跑了。他们都不配做刀客。年轻人，你不怕死吗？生命可贵，但我愿凭我一腔热血多杀一些恶人，多唤醒一些像你们这样贪生怕死之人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们还得赶紧赶回铺子呢。驾驾驾！毛头小子，乳臭未干。哎，瞎子，你咋不走杀？刀客到了没有？应该快了。二当家的，
房子呢，旅长。瞎子呢？瞎子一看几位爷来了，都吓跑了。啥？您看，我给您备了200块大洋，孝敬各位爷的。先收着。方旅长，哎，这还让让黄让黄，快干啥呢嘛？也就够给我们家三爷看看外伤的。我死了两个弟兄，咱怎么算啊？哎，这都是瞎子干的，他跟我们没关系呀。方旅长，现在瞎子是跑了，可是我的人，是不是明明白白的死在了你们的双牛铺啊？你说我不找你，我找谁啊？啊！其实这事儿吧也好办，我啊给你想了一个辙，你看看行不行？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今年的麦收啊就加一成，每家啊再多拿3块大洋。这弄啥那么嚷？这还嚷嚷黄嚷嚷黄？不是干啥呢？死去的兄弟家里边有个交代不是？这是不是有点多呀？啥？方旅长，最近我这耳朵不太好使，我没太听清楚你说啥。我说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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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啥呢啊？凭啥呢啊？我家总共就那两亩半地，连妹子家具在一块儿卖了都凑不够3块大洋，你还让人活埋还是活了啊？还有谁不想活？老子也送他下去！啊！二当家的，答应，答应，我们全都答应，都答应，好，好得很啊！方旅长是个明事理的人，这杀人就要偿命，这事儿因杨寡妇而起，他得给我的两个兄弟偿命了。不能再杀人了，不能再杀人了呀！别这么讲，杀了，不行。刘成，你出什么英雄啊你？好，就来了个不怕死的。来吧。小子，起来啊！再来。找死！刘成，卖花，我真没用过，替我照顾刘，卖花，刘成，来人了，怎么了？兄弟，哪个道上吃饭的？靠摘瓢吃饭的。咋就来一个刀客呀？你们这么多人，却甘愿受几个马匪的欺负，不觉得羞耻吗？你小子活腻了吧？老子也送你下去！弄死他！小子有两下子，给我上！
小子，我早就看出来你不是一般人，可你怎么就能沦落成这样呢？我叫陈派，原本是革命军的军官，为了报国之志，我追随将军，东征西讨。 后来，将军为了一己私利，背叛革命，我不愿意去走，他就四处追杀。啊！啊！你！
那你的眼睛？借火攻心，终日以泪洗面，逐渐也就看不见了。不怕你们笑话，我不止一次想到地下和他们母女团聚，可每动起这个念头，我的耳边就想起小曼临终前对我说起的那句话。活着，我们只能这样活着吗？大叔叔，婶子说你是了不起的人，你会保护我们的，对吧？叔叔一定会保护你的。你嚷，这都啥时候了，你还犹豫啥呢？嚷，反正横竖是个死，才死也得杀个马匪垫背的嘛。对呀，李嚷，李嚷，马匪这么一弄，所有的麦客都吓跑了，我们还怎么割麦子？要我说，赶紧把他们三个埋了，我们逃命去吧。逃什么命？这哪逃啊？你闭嘴！逃哪儿还？还能跑哪儿？逃命去吧！乡亲们。我对不起大家，我是给马匪做过眼线，为了活命，我是丧了良心啊！可是我想赎罪。李长，这是我多年的积蓄，有了这些钱，就可以请刀客。你上次倒是找了，可结果咋样了？李长，走吧，再不走真就来不及了。咱们不走，怎么和马匪干呢？只有逃命才是出路吧。对啊，不赶紧逃命吧。我不能，我不能，刀下子，爸爸。放手啊！我们还有什么脸请瞎子来帮忙呀？别瞎子瞎子的乱叫啊！我兄弟他姓程名派，程派。陈大侠，你回来了。李长，乡亲们，人逢乱世，兵匪一家，走，大家又能够走到哪儿去？陈大侠。老兄，给你行大礼了！李长，李长，李长，你别这样。要说对不起，是我对不起你们，是我欠了你们三条人命。别这么说，陈大侠，你真的愿意来帮我们吗？Thank you.
乡亲们，今天那个年轻的刀客，他点醒了我。虽然我是个瞎子，可我也是个人，我也有一腔热血。活，那咱们就好好活着。乡亲们，陈大侠说的多好呀！咱们凡是有膀子力气，能拿得起这刀啊枪啊的，够胆子跟陈大侠一起干的，就往这儿站！放我一个！也算我一个！我一个老兵娘子，我怕什么？打不动，我跟你们喊两把，这精神还是有的。也算我一个！对，快来，算我一个！也算我一个，我豁出这条老命去了，跟他们干！乡亲们，咱们跟着瞎子，跟马匪他们拼了！大哥，二哥的仇怎么报？老三啊，傻瞎子，血洗双鹦鹉，为老二报仇。陈大侠，你看这城堡，谱子里的扎枪多吗？多呢，到了冬天，我们就用这个从地窖里扎萝卜和地瓜，家家都有。就照这个来，枪杆最好，不少于一丈二。娘子，你炮子叔叔这个人啊，重情义，其他麦克都走了，只有炮叔叔陪瞎子叔叔留了下来。哎，也不知道上辈子欠了啥的情啊。炮叔叔喝水。哎，玲玲真乖，好孩子啊。哎，瞎子，刀给你磨好了。谢了，好。谢啥嘛？哎，等你杀了马匪啊，可得把玩骰子的绝技交给我下。马匪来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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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不要乱，不要慌。按大侠说的去做。马匪来了，大家快跑啊，快走。东家，如果我死了，麻烦你把他跟我一起埋了。瞎子，把刀拿上。
大家都给我稳住了，是死是活就看这一仗了。来来来，大家往这边走啊！看一下脚丫石子儿，菲姐，快，哎，帮我照顾下柳柳。哪儿啊？你去哪儿啊？ 飞来了，陆总，快通知孙斌，做好准备！快快快快快！我家老二是你杀的吧？你就是花耳朵。冲！准备！有埋伏！ 我老大，跑啊！接着跑啊！要么你今天给我回山寨，要么你必须死。 Yuck!
醒了，醒了，醒了！醒了，醒了！李正，瞎子呢？胖子，瞎子是不是死了？瞎子他没死，他走了。 杨嫂子，你别急，瞎子他没事，他还没教我玩骰子的绝技呢。如果你还活着，愿意留下来吗？我是个寡妇，又被人糟蹋过。 我对你没有非分之想，我只是想让你留下来，我来照顾你。回去吧，照顾好柳柳。他会回来的。 柳柳，麦子又熟了，麦可没远来了。这回收完麦子，让婶子给你做点新衣服，好不好？谢谢婶子，婶子，我长大了也要给你做衣服。柳柳真乖。有人吗？ 胖叔叔是来看你们的，真的？是啊，
嫂子，快来，胖子。哎，牛牛，你看叔叔给你带啥好吃的了啊？谢谢叔叔。哎，不客气，来，亲叔叔一下。嗯，牛牛真乖，来坐，喝水吧。哎，胖子，你这是收麦子来了？哎，嫂子，我就这命啊，不干这个我干啥呀？啊，俩嫂子，你这酒馆招不招老板？你这是又说笑呢是吧？你喝水吧。哎，胖子，你有没有瞎子的消息啊？丫嫂子，你听我说，这一路上我这耳朵都塞满了，人人都说干傻一代出了一个盲傻，他的功夫啊高上了九重天。嘿嘿，他专门行侠仗义，除暴安良，杀马匪，打土匪。哎，他的英雄故事啊，我跟你说三天三夜都是讲不完的。哎，